谁打呼？你也有打呼的问题吗？首先呢，如果你有这个问题的话，你一定要赶快去医院检查。有些人他检查下来呢，打呼更严重的话，我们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你可能睡一睡啊，没有办法呼吸，轻则醒过来，重则你也飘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呢，可能会造成你整个身体的代谢都会有问题，不止睡不好啊，高血压接踵而来，所以影响非常的大。打呼的话有几种原因呢？第一种的话，可能就是鼻子不通，原因也很多种，他可能鼻中隔弯曲啊，或是过敏鼻塞，他鼻子没有办法呼吸，睡觉嘴巴张开啊。这样子的话，你一定要先去把鼻子医好，还是要开刀，还是要怎么样解除过敏源？第二种的话，可能就是我们自然的老化。我们人老的话，肌肉会比较松弛嘛，头部这个地方舌体呢，它也肌肉松弛了，比较容易压迫到呼吸道，那这个就比较没有办法了。那第三个的话就是说，下巴比较后缩的人，有人他下巴很短，尤其正躺的时候，他的这个舌体很快就压迫到这个呼吸道，它就变成会打呼。这个时候就可以使用我们这个所谓的止鼾器，因为它就是逼你呢戴上去的时候，下巴会往前移，往前移，往前移，呼吸道就会打开来，打呼呢就可以得到改善。打呼大部分都是因为正躺啊，因为压迫到呼吸道，所以如果是侧躺的话呢，会比较能减缓一下这个打呼。